你该我，不要再激动了！你该我，灯关掉，灯关掉，关掉，灯关掉，关掉。明明都来看烟火了，怎么反而对远景的手电筒这么激动？也不管一旁还有不少人经过，黑衣女对着远景大声咆哮，险些爆发肢体冲突。关掉，关掉，没有关掉，你喝醉了就离开了。 一旁男性友人见到这一幕，想劝架却根本无从介入，只能看着对方脱去对远景怒吼。事发就在台北市大道城的码头，12号晚上，当天有释放烟火的活动，女子散场时无故对着远景辱骂，声音都快比烟火还大声。不要啦！废物嘛！来，你叫谁废物？来，小姐，小姐，来，小姐，你叫谁废物？ 不管女子前面有多胡闹，警方都内心劝说，但听到这一句话真的火了。其实光是烟火表演前后，远景为了疏散人车潮，已经忙得不可开交，却还得应付这突发状况。大道城烟火活动从7月到8月中旬，每个星期三举办。12号是第二场的烟火表演，到晚上8点前，累计3.2万的人潮散场，人潮更晚如跨年现场。警方出动超过500名警力维持交通，也处理这类型的突发状况。这回女子喝醉 醉酒脱去对着远景飙骂，还好没有人受伤，但500名警力对上上万名的游客，只希望大家都能够自制，别出门看烟火，最后不是回家，而是得先进派出所一趟。TVBS新闻黄金国家麦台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